comissão da Copa América foi aprovado. Vamos entrar no nosso quarto ponto da ordem do dia.根据立法会组织法第十一条的规定，行政委员会的成员是由全体会议选出一名议员担任主席，并另外由立法会秘书长及一名辅助部门工作人员担任成员。行政委员会的主要负责编制立法会的预算案账目及执行财政管理等，因此， 请各位议员选出行政委员会的主席，因为这个是用选票的，不是按钮的。我们现在先请出根据议事规则规定，由第一秘书高开贤议员和第二秘书陈鸿议员负责监票，等一等发选票。大家在想选有关的主席的人选里面，在他的后面打个 tick， 只是一位的。 请第一秘书高海贤议员、第二秘书陈鸿议员负责监票。 Tempio. Por favor, proceder ao escrutínio dos votos. Thank you.
主席，我哋收到嘅選票總共有33票，符合請唱票。吳國昌。崔世平。白票。梁安琪。梁安琪。陳紅。高海賢。高海賢。梁安琪。白票。梁安琪。梁安琪24票。Votato Leon Anche obteve 24 voti. Lei Zhengyi 1票。梁安琪24票。Leon Anche 24 voti. Lei Zhengyi 1票。高海賢1票。崔世平1票。吳國昌1票。王顯輝1票。柳志毅一票，何润生一票，白票两票。好，多谢两位监票员。Obrigado, senhores deputados.好，各位議員，有關選舉行政委員會成員的結果如下：梁安琪24票，白票2票，高海賢1票，吳國昌1票，王顯輝1票，崔世平1票，何潤生1票，李靜怡1票，柳志毅1票。咁我哋喺依度咧，要問一問梁安琪議員，你願唔願意承擔呢個委員會成員？我願意嘅，多謝主席。
亦都多謝各位議員的信任和支持，亦都會在這四年呢做好這個工作的，多謝。好，我們現在完成了我們現在這個議程，對梁安琪議員表示祝賀。